没有比这更贴心的庇护所了。人性化的设计让你从出生住到入土，而且还内置焚化炉，完美贴合火葬理念，让人住进去就不想出来。这天被爱情伤透心的小天，一个人来到野外生活，准备搭建一个能居住一辈子的家。他当即清理出一块平地，为了规划好合适的范围，他还用绳子来规划水平线。完成后去运来石头以及有点上火的泥土，均匀的铺在地面上当地板，把整个地面都围好后，小天都不让自己休息，用木棍在地上打了一圈孔。接着才去树林中砍一些营养不良的小树，以及和大树相依为命的藤蔓，这拿来搭建框架再合适不过。等小天让所有树枝归位后，就到了最解压的时刻。接着他绑定好领条，这坟包不庇护所，就算有了一个雏形。此时小天终于松了一口气，赶紧为自己做了一个门框当庆祝。而墙壁的搭建，他则选择用芦苇杆，只需要交错缠绕在框架上，就是非常好的墙壁。这一步骤最需要的是耐心，好在刚失恋的小天并不缺少耐心，但光搭建墙壁还是用去了他1周的时间。此时这个庇护所虽然不能避雨，但也可以抵挡强烈的阳光。下一步自然是要做好防水措施。由于身高不够建设屋顶，小天赶紧去砍了一根被生活压垮的树，把它分尸成10几节，然后固定在一起成一个脚手架。我要有小天这手艺，肯定能在58同城找个好工作。现在小天就能摸到屋顶了。完成以后，他去山上砍了一些杂草，用1天时间晒干后，把它们和粘土混合在一起，防止涂抹的时候开裂。这个坚固的脚手架让小天涂抹的效率高了许多，仅仅半天的时间就让这个屋顶有了锅盖头。随后小天如法炮制，底部它有预留壁炉的安装孔，只能说非常精细。等小天把整个外墙都涂满后，看起来真有点像一个坟。等待墙壁干燥的过程，他又找来一些碎石，在原本预留的位置开始搭建壁炉。这熟练的技艺，不知道在野外霍霍了多少木头。搭建好排烟孔以后，小天还对壁炉进行了一次泰式按摩，让其皮肤看起来更加光滑。随后是来到室内，搭建壁炉的内部，依旧是用碎石和粘土向上铺设，然后封顶即可。从手艺来看，小天肯定从小是玩泥巴长大的，外墙的颜色完全不符合小天的审美。于是他去收集了许多苔藓，一点点的碾碎后，重新和泥土搅拌起来，然后涂抹在外墙上。至于这样做的结果，当然要等几个月后才知道答案，但这颜色肯定是小天分手的原因。完成这件工作以后，他才又收集来一些芦苇干，用绳子捆绑在一起，形成一张草席。柔软的芦苇并不会很硌屁股，为了防止下雨屋外变得泥泞，他还在外面铺了一层石头，踩在上面保管脚感不好。此时壁炉终于干燥，小天赶紧劈了一些柴，直接在里面把火升起来。此时这个庇护所终于像一个家，但还缺少一个门。这玩意制作也简单，依旧是使用芦苇就能得到一个卷帘门。此时小天终于顶不住饥饿，他在森林中寻找了半天食物，最终在一个角落处找到一个演技不太好的红薯。为了惩罚这个演技一般的红薯，小天直接把它放在火堆中烤，让它在其中忏悔自己。熟了以后看起来真不错，但小天的野心很大，直接将其揉搓成团，放在他的鱼钩上当诱饵。为了能第一时间知道渔获，他还做了一个响铃。现在哪怕他躺在床上休息，也能收获到大鲶鱼。虽然演技有点假，但小天还是在河边切好鱼片，随便采集了一些茶叶。回来后，他从背包中取出配菜，有去腥的蒜和增味的番茄，充分的捣碎在一起，然后和鱼片一起煮即可。再撒上点小葱，就是一份大餐。在吃饭之前，自然要配上一壶解腻的茶，再配上薄荷。小天几口就将其吃完，随后他美美的睡了一觉。他回家去待了几天，再次回来时，整个坟头都变成了绿色，让人看起来有些年头。现在居住在这个庇护所中，小天才感觉满意。